步骤1，将挂钩粘贴于墙面上。首先必须将墙面擦拭干净，再将挂钩粘于墙面上，接着稍作按压的动作，以确保双面胶能更贴合于墙面。小提醒：注紧器装置于墙面上时，应距天花板或楼板下方15到50公分以内。步骤2，插上电池引线并压入注紧器中座的电池凹槽，对照电线的颜色与本体的标示，将电池引线插上，避免正负极性接反。小提醒：电池的外包装胶膜是用来保护电池的，请勿撕掉哦。步骤3，旋入底座。1，注紧器测试键朝下。2，底座有分光滑面及凹凸面，底座光滑面朝外。3， up 标注葫芦挂孔朝上。4，将底座对准注紧器本体，以顺时钟方向旋入，与本体结合。6，确定是否通过卡榫，会发出轻响。步骤4，挂上注紧器。1，将注紧器的葫芦挂孔对准粘贴好的挂钩。2，将注紧器挂上。步骤5，安装完成后试拉本体，检查是否安装牢固。